我要清唱而已，哦，我清唱好，而已，唱那个林宥嘉的《我爱的人哦，OK，开始吧。》。我知道故事不会太曲折，我总会遇见一个什么人，陪我过没有了他的人生。成家立业之类的，等等。他做了他觉得对的选择，我只好祝福他真的对了。爱不到我最想要爱的人。谁还能要我怎样呢？我爱的人不是我的爱人，他心里每一寸都属于另一个人。他真幸福，幸福的真残忍。让我又爱又恨，他的爱怎么那么深？我爱的人，他已有了爱人，从他们的眼神说明了我不可能。每当听见他或她说我们，就像听见爱情永恒的嘲笑声。啊，就一段小段。我都哭了，有故啊，事这个吗？有故事吗？当然有故事啊，我准备要说了。请说，请说。我喜欢一个女孩，我喜欢了。快8年了，7年多，快8年了。然后前几天我才下定决心跟他断绝联系，因为看着他，我陪在他身边陪了7年多，快8年。然后看她男友一个人的话，然后看她这么开心，我觉得越来越难过了，所以下定决心跟他断绝联系了。但是他好像。说他还说什么很重视，想要当永远的朋友啊，好像有人在伤口上撒盐。一辈子的朋友，一辈子的朋友，睡了睡了，真的睡了，真的睡了。答应还我，是在一起再一首嘛，好，再一首，再一首，再一首，好再一好。首，再一首，再一首。你曾说不想有天让我知道你对他有那么好，你说会懂我的失落，不是靠宽容就能够解脱。我以为我出现的时候刚好，你和他正说要分开。我以为你已对他不再期待，不纵容他再给你伤害。我以为我的温柔能给你整个宇宙，我以为我能全力填满你感情的缺口，专心陪在你左右，弥补他一切的错。也许我太过天真，以为奇迹会发生。他让你红了眼眶，你却还笑着原谅。原来你早就想好，你要留在谁的身旁？我以为我够坚强，却输得那么绝望。少给我一点希望，希望就不是
向往。啊，就这样，要准备去睡啦。OK，加油！谢我谢生日谢谢，生日快乐啊！我生日快乐啊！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祝你往好，后也拜会快乐。啊，有点难了，好了，拜拜，拜拜。